今天上班我们开场白要聊的是什么呢？就看的是升学考试，对学生来说压力真的还蛮大的。但是如果在准备考试的时候，您收到了这个橡皮擦，不知道你会作何感想呢？因为我们看看这橡皮擦，它上面竟然写着不合格。很多网友看到都说这不是触霉头吗？还没有考试就说我不合格。但这其实是日本一间补习班的创意，因为这合格这2个字呢，其实是印在这个橡皮擦的包装上面，但这个不这个字呢，则是印在橡皮擦上面。所以他们是想要勉励考生啦，努力的用这个橡皮擦把这个不给用掉，那这样看起来就是变合格了。但还是有人一收到就直接拿美工刀把这个不给切掉。现在产品的发明人也说了，因为这真的很敏感，所以会避免在接近考试的时候发放。但这就是创意啦，大家看一看笑一笑就好了。另外来看，几乎每个人家里衣柜里头应该都会有一件牛仔裤，但是牛仔裤要多久洗一次呢？现在就有网友分享了，她说她的男朋友的牛仔裤竟然3年都没有洗耶，让她好崩溃哦，想说这么脏。但是她男朋友解释说，这其实叫做养裤，原来是怕洗了之后牛仔裤就会褪色了，变得不好看。但是现在业者也说了，其实不用害怕洗裤子，只要把裤子泡在醋加盐的水里头，再丢到洗衣机里面洗，它就会定色了。但是裤子会不会变形呢？业者也说这个很难避免，因为牛仔裤穿久了，其实就会记住身形了。刷色、原色、条纹，各式牛仔裤架上随便挑。牛仔裤号称百搭单品，怎么穿都好看。大部分民众更习惯不洗牛仔裤，就怕褪色变形。有网友就在 PTT 分享说，询问男友牛仔裤多久没洗了，男友说很久了，甚至叫女友去了解养裤是什么。没想到后来得知男友牛仔裤3年没洗，内心超崩溃。大概2、3天吧，但是通常不会穿1天就洗一次，感觉很麻烦。2次的，要反着洗。反着洗比较不会褪色。随机街访民众普遍说穿1、2次就会洗，但也会担心褪色变形。不过服饰业者说，民众习惯养裤还是以怕褪色居多。在洗之前会先用脸盆，然后加食用醋跟盐去定色，然后把它泡到冷之后，然后再整个脸盆把它倒到洗衣机里面去洗。除了要会定色，晒衣服、阳光直射或高温烘干都会加快褪色速度。另外，有人怕洗牛仔裤会变形，业者说其实只要穿久，牛仔裤都会记住身形。以这款条纹牛仔裤为例，同磅数全新版，膝盖位置还很平整，穿久了布料记住身形，微微变松垮。牛仔裤多久洗一次，能穿多久没有绝对答案，就看个人习惯。三新闻真人新林文信台北报道。现在在网络上面有很多的直播主，他直播的内容五花八门，像是有人唱歌啊，有人说笑话，或是卖东西，这些通通都有。但是你有想过，就连睡觉也可以直播吗？我们来看看的是这个女网友，她睡得好熟哦。但是她原本是要直播跟网友来聊天的，没有想到呢，才聊没几分钟她就睡着了，还睡到不断的打呼。你看她睡得真的很熟。但是您看看她这个直播的收看人数竟然不断的增加，从1000、2000一直到现在的3000人。有网友就说，很多人很用心的在准备直播，可能都还没有300人收看哦。这女生真的是太威了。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厚片吐司，大家想到可能觉得没什么特别的，但是现在有业者呢是发挥了创意，研发出新的花样，竟然还变成了网美争相打卡的美食。这是在屏东有一对姐妹花，一个是学设计，一个是学餐饮的，她们2个人一起研发出新的厚片口味珍珠鲜奶吐司，不止好吃，而且还很好看。不少人拍照还拍到忘我，还得店长出面来提醒说，别只顾着拍，还要记得吃才行啊。喷枪上场，刚刚抹上的盐味奶油在烤好的厚片上跳舞，空气中飘散着黑糖香气，重头戏接下来才上场。倒上绵密鲜奶油，再加上 Q 弹大波霸，就像瀑布一样倾泻而下。这厚片吐司挑战客人味蕾，它的一些搭配，对啊，吐司然后跟它的料的搭配，整体起来是我觉得还很不错。疗愈甜点烧到男客人前来尝鲜，少女更是抢着来朝圣，因为每种口味看了都想尝一口。自制的酱料淋上刚出炉的厚片，提拉米苏和厚片成了绝配，花生cheese厚片和上头的麻吉蹦出新滋味，不止好吃，造型也
好吸睛。可能比较文青的感觉，然后因为它看起来好吃，就想要跟大家分享。也不希望客人就是因为拍照的关系拍太久，然后影响到后片的口感。学设计和学餐饮的姐妹追求不只要好看，还要好吃。两人用后片杀出血路，从路边摊升级到店面，一样人气不减。3立新闻张晃明、林玉姿屏东。